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广州土著频道。最近几日我接触并浏览了一本书，这本书的作者是美国迈阿密西来山医学中心精神科主任威斯博士。威斯博士在哥伦比亚大学获得学士学位，在耶鲁大学医学院获得医学博士学位。作为一个受过正统教育的科学家，他对超自然的心理现象不少一顾，对于前世和轮回这个问题更加一无所知，亦毫无兴趣。直到他遇上了一个叫做爱瑟林的病人，因为这个病人使得威斯博士成为了全世界研究前世和轮回的最顶尖的科学家，并且促使他写出了第一本著作，中文名叫做《前世今生》，英文名叫做《Many Lives, Many Masters》。在我开始讲有关爱瑟林的故事之前，我建议大家有时间的话去看一看我昨天做的一条视频。这一条视频的名字叫做《同系大学同学，有人未毕业就有了工作，有人毕业后找不到工作》，讲的是一个毫无背景的穷大学生怎样通过自己的智慧，有些人讲是通过他好心的心机，在没有付出一分钱的情况之下，攀上了上流社会，不单止在毕业之后顺利找到工作，并且通过自己的努力，在贵人的帮助之下，顺利地成长成为一家公司的总经理。如果你家有子女或者是儿孙，想话要学习点样完成向上社交，呢条片系一个好好嘅启发。好啦，闲话休题，我哋开始讲有关轮回转世同埋爱瑟林嘅故事。未订阅嘅朋友，如果你听完故事之后觉得广州土著频道唔错嘅话，请你点击下面嘅订阅按钮，顺便按埋隔篱嘅钟仔，咁你就可以随时收到我哋嘅最新视频啦。多谢。轮回转世系东方信仰嘅一个重要概念，已经系深入咗中国文化底蕴里边，亦都经常被普通老百姓挂喺嘴边。虽然系有几分庸俗，对轮回转世啊半信半疑，但系唔少人啊都将佢作为系一种心灵寄托。那下面听一听普通老百姓是怎样说的。认命啦，你家婆对你不好见面就嗌交，因为你们前世是冤亲债主来的嘛。你老公对你不好真的很难说啦，可能你前世欠了他呢，所以今世才会嫁给他嘛。阿婆，你的仔对你不好你就认命啦。这些都是命中注定的前世种的因才有今日的果。老祖宗都这样说，无债不来，无怨不罪。虽然轮回转世是东方信仰里面的一个重要概念，但是令人惊奇的是，在科学昌明而且文化中并无转世概念的北美，一些医学界人士对转世现象已经作了大量的研究，不单止令人信服地指出了转世的可能性，而且发掘了很多深层的知识。下面就跟大家讲一讲爱瑟林的故事。爱瑟林是威斯博士的一个病人，30岁，患有多种恐惧症和忧郁症，病情非常严重。威斯医生对他进行了一年的传统心理治疗，但是病情依然没有好转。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爱瑟林非常恐惧窒息，亦即是怕自己睡着了之后醒不过来，所以拒绝服用任何药物。所以威斯医生建议他尝试一下催眠治疗。威斯医生是这样认为的，爱瑟林的心理疾病可能是由于被压抑的童年记忆。威斯医生是这样认为，如果在入定的状态之下，病人能够回想起那些被压制的记忆，同埋将当时的负面情绪能够释放出来的话，他的心理疾病就可以得到治疗。爱瑟林同意了威斯医生的这个建议。的确，爱瑟林在入定的时候是回忆了童年的一些不愉快的事情，
但系令到威斯医生感到奇怪嘅系佢嘅症状冇任何好转。于是威斯医生嘅建议，爱瑟林咧将个童年记忆再往前推一推。当威斯医生对入定中嘅爱瑟林讲：翻到你症状产生嘅时间，跟住发生嘅事情令到威斯医生真系始料不及。只听见爱瑟林系咁样讲嘅：我而家睇到一啲白色嘅台阶，一直通到去一座大型嘅白色建筑。呢座白色嘅大型建筑前面空空荡荡，冇门廊。我睇到自己着住一条长裙，系用粗布做嘅。我梳住辫仔，长长嘅金色头发。威斯医生继续问爱瑟林，佢睇到嘅景象系喺边一年？当时佢叫咩名？爱瑟林系咁样答嘅：我当时18岁，我叫阿朗达。我而家又睇到另外一座建筑物，呢一座建筑物前面呢有一个市场。我睇到一个菜篮，我将嗰个菜篮呢就放喺个膊头上。我哋住喺一个山谷里面，冇水。嗰个年代系公元前1863年。我睇到嗰度嘅土地贫瘠、炎热，到处都系沙，有一口井，冇河，水系从山上流入山谷。原来啊，爱瑟林啊翻到咗大约4000年前位于近东嘅一个古老时代。当时佢有住同而家完全唔一样嘅面容、服饰、身体、头发同名字。佢记得有关地形、服饰同埋日常生活嘅细节，直至佢系死于洪水。当时佢系抱住佢个仔，而佢个仔系被大水从佢个手里边冲走。在这一次治疗里面，爱瑟林还回忆起他另外两个前世，一个是18世纪西班牙妓女，另外一个是公元前的希腊妇女。通过这一次治疗，威斯博士非常之诧异，他知道爱瑟林没有以上症，亦没有多重人格，没有吸毒史。他当时是这么想的，可能爱瑟林是处于幻想或者是发梦的状态之中。但是令到这位博士吃惊的是，爱瑟林的病情慢慢得到神奇的好转，而幻想和发梦是不会有这种效果的。跟住后面的治疗之中，爱瑟林又回忆了10多个前世，重新经历了造成他今生今世各种恐惧的原因，最后都得到了威斯医生的帮助，释放了这些恐惧，使佢能够喺呢啲恐惧里面解脱出嚟。并且更加神奇嘅系，喺爱瑟林嘅入定过程里面，佢经常发现佢今生今世所熟悉嘅人出现喺佢嘅前世里面，扮演住唔同嘅角色。譬如讲眼前嘅呢个威斯博士曾经系佢嘅老师，而佢嘅嗰个已经结咗婚嘅曾经嘅男朋友，喺好远好远嘅部落战争之中将自己杀死。当时爱瑟林死的时候是一个男人，而目前他曾经的男朋友和他的关系也都非常之不和谐。爱瑟林在每次离开人世的时候，他的元神都会飘离到他身体的上方，然后被一种很磁场的光吸引回到圣灵世界。在那里他会遇到圣灵导师，这一些高级的生命甚至可以通过爱瑟林的口向威斯博士传达一些精神信息。在这个过程里面，威斯博士的怀疑逐渐消失，尤其是在一次治疗之中，爱瑟林在入定的时候经历了一个古老年代的离世之后，对威斯博士讲了下面的这一段话：你的父亲和你的仔都在这里，你父亲的名字叫做 F. Rom， 你的女的名字是随你的父亲起的，你父亲死于心脏病，你的仔的心脏呢，他是倒转过来的，好像鸡心一样。威斯博士听到这里，整个人都呆了，因为爱瑟林对他并不熟悉，对他家人的事情也是一无所知。
威斯博士一生中最大的悲哀就是他第一个仔的夭折。他这个仔出生十天之后诊断出有心脏病。他的心脏确实是倒转过来的。这种病的发病率是千万分之一。他的仔在出世23日之后就离开了人世。威斯博士的父亲的确是死于心肌梗塞。他的犹太名字就是叫做 Avram。威斯博士的女儿是在威斯的父亲去世4个月之后出世。取名叫做艾米，是为纪念威斯的父亲而起的。威斯博士感到非常惊奇，他就问爱瑟琳，谁在里面，到底是谁，是谁告诉你听所有这些事情的。爱瑟琳慢慢地说，是那些师傅，那些精神大师话俾我听的。他们还话俾我听，我已经在这个世上轮回了86次。医好了爱瑟琳之后，威斯医生对心理治疗的观念有了很大的转变。他认为我们今生很多恐惧和病痛，可能都是来源于很远的过去所造成的。这件事情过去了4年之后，威斯医生终于鼓起勇气，冒住失去学术地位的风险，写出了他第一本关于轮回转世的书，就是这一本《前世今生》。现在越来越多的医学家证明，人真是有轮回转世的，而且这一次转世和下次的转世都是有因缘关系的。比如说，上一世你欠了哪个钱未还，在这里赖账，那你下一世又会碰上，肯定要还。或者是这一世的恋人不能够成为夫妻，转世之中有可能又会碰上，并根据他们上世的愿望成为夫妻。我有一个朋友跟我讲了一个故事，他是这样讲的。他说他在上个世纪的时候做知青的时候，在农村很辛苦，因为忍受不到辛苦，所以他决定偷渡去香港。当他从深圳落水一直游到对岸的时候，又冻又饿又累，所以整个人已经是精疲力尽，爬到上岸即时晕倒。当他醒过来之后，发现自己呢就已经瞓在床上，隔离有一个少妇服侍他。这个少妇在跟住落嚟的10几日前前后后对他非常之好。结果呢，我这个朋友对这个少妇生了情，他希望这个少妇能够同自己一起私奔，但是少妇始终不肯，但是对他仍然十分好。我这位朋友十分不理解，当他生活安定了之后，他就去问一位老和尚，他将事情从头到尾讲了一次之后，他对老和尚讲，他说他百思不得其解，点解这个女人不肯跟自己走，但是始终对自己这么好。老和尚问，你想不想知道什么原因呢？我朋友即刻答了，愿闻其详，请师傅写教。老和尚开始讲了，在你上一世的时候，同样在你爬上岸的地方，有一个少女浸死了，瞓在岸边一丝不挂。有一个男人行过来，见到这样的情形，除低了自己的长袍，冚住这个少女的尸体，然后就匆匆忙忙就离开。后来没几耐，又来了另外一个男子，看见少女的尸体布尸在外，他就买了一副棺材，将他安葬了。老和尚跟住讲，你就是那个除了件长袍帮他冚上的人，而他今生今世的丈夫就是那个买棺材的人，所以他对你好是还你上一世的恩，但是他不会跟你私奔，是因为帮他买棺材安葬他的那个人，那个恩德比你更加大。听完老和尚这样一解释，我的朋友恍然大悟，心服口服。当我听完这个故事之后，我就问我的朋友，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你的上一世只是帮他盖了件衣服，没有为他买棺材，为什么另外一个人看到之后愿意买棺材安葬他呢？那这个其中是不是还有一个上上世的因缘关系在里面呢？
讲真，当每一次睇到轮回转世呢四个字嘅时候，我就会諗乜嘢事情嘅发生都唔系偶然嘅，可能都系有佢嘅原因。